好，再来关心这进前的台南市风台扫过台湾，即马2礼拜的时间过去啊，伫咧台南这水电已经来啊，也毋过通讯到打线还未完全恢复。伫咧台南客家呢有一个时段，就是因为无信号，伊头壳重伤，煞去拖着这急救的时间，落尾是不幸来过身。其他嘛有一寡所在这电信也未完全来恢复，受灾户是真怨叹。也那台南市政府表示讲会通报中央，赶紧来处理。 台南市风台造成台南水电通讯等设施损害甲真正力，到即阵部分灾区的通讯犹原也未完全恢复，甚至伫客家新达里遮有一个85岁妇人甲因翁日前伫天马宫，敢若因为风伤头，甲铁门线歹，致使妇人的头壳弄重伤，因翁骹手嘛受伤，施工时无信号，拖着联络时间不幸过身。铁板打到头，然后人又吹到道路上去。 通信都不通啊，最后就是打119，就隔壁他们帮他打119，最后的救护车来是善化消防队的来的，来到这边已经1个小时，送到医院已经 OK。 灾后已经2礼拜啊，即阵客家遮坐电火条，佮有真侪倒咧路边，致使影响到厝内电话线路。当地反映电话无法度联络，佮有7个中寮的受灾区讲，因遮的手机啊、室内的电话拢总坏去，已经2礼拜连电视嘛无法度看。虽讲隔壁里有一台通讯公司派来的行动基地台，不过地方嘛是怨叹，应该每一桩拢爱有。无啊，做啊过去也无电视通看无聊啊，也要靠电话也未通，要靠遐干预孙啊，也无法度通卡。要来讲寄看会当使去遐，使要欢迎啊，欢迎各个人多派1台2台出来啦，不要那么省这个钱，因为省这个钱没有什么意义嘛。中华还有远传跟台湾大哥大，然后希望呢他们能够赶快落实他们的必要的服务，甚至于不排除会依照消保法的规定来协助我们的灾民来进行后续的一个求偿的一个动作。虽讲即阵灾区的电已经恢复啊，不过面对无信号的问题，这受灾户也是头壳摸咧烧，因讲安尼是造成真大的困扰，根本就无法度做后续修缮的工课，恢复家园的时间嘛会前着。伊希望政府赶紧出面处理，市府嘛回应交通局会参中央反映甲沟通。记者苏台南采访报道。